我爱你，妈妈。赵赵的妈妈是一只年轻的母鸡，有着漂亮的羽毛和红红的爪子。她非常爱漂亮，每天都要打扮得漂漂亮亮的才会出门。可是，有时候妈妈又那么的邋遢，因为她要早早的起来帮我做营养早餐。妈妈很聪明，会教我做算术，但是有时候她又笨笨的，每次捉迷藏的时候都找不到我。妈妈很温柔，会温柔地哼着民谣带我进入梦乡，但是在我调皮的时候，妈妈又变得很可怕。妈妈很胆小，一只小小的蟑螂都能吓得她大叫。但是有时候妈妈又很勇敢，甚至敢跑过一条蛇。妈妈力气很大，可以抱着我走很远很远。可是当爸爸在的时候，妈妈的力气又变得很小，连自己的手袋都拎不动。妈妈可真抠门，常常不给我买零食和玩具，但是有时候妈妈又很大方，还送给我一台大大的钢琴。最奇怪的就是妈妈有两张脸哦。在我很乖很听话的时候，妈妈是一张圆圆的脸。在我不乖的时候呢，妈妈是一张长长的脸。我喜欢妈妈的圆脸，不喜欢妈妈的长脸，所以我会很乖的。我爱你，妈妈。